第一首的这个自然民谣就草莓人加工。这首诗歌是这个恒春地区的民谣，是真趣味吼。讲人生的这个过程，咱都爱守节，行好吼。若无时间，咱亲像草莓咧人加工，加工是互人家皮薄条呢吼，依然是真趣味的一条歌曲。草莓人加工。人生六走伊都像古树，无义食老伊都那样丢，看着小鸟伊都面目油，海外波浪伊都流风流，伊都那哎哟伊都流风流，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老人食了伊都先爱受，唔通变小伊都老不休。若是爱我伊都做朋友，可惜你写伊都长喙手，伊都那哎哟伊都长喙手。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嫌我嘴角伊都歹看样，我就来听伊都光溜溜。你着甲我伊都卡研究，少年晓养伊都无袂啊溜，伊都那哎哟伊都无袂溜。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少年哎呀伊都人清秀。做阵一对伊就像鸳鸯，讲话散步伊都好优秀，陪着老兄伊都心带忧，伊都那哎哟伊都心带忧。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老兄食西都老选手，三石海边伊都来自由，免惊落海都着花球，少年落海都命快游，伊都那哎哟伊都命快游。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看你习惯伊都戆戆想，自作聪明伊都戆自张。若是爱我伊就做啊牵手，请你后生伊都食来求，伊都那哎哟伊都食来求。草莓人加工咧加工咧比布条。